大家好，今天来教大家做一道叫做 Bruschetta 的料理，它就是意式猪肉卷。顾名思义呢，就是把五花肉卷起来拿去烤，非常大气又好吃的料理。我们来教大家怎么做。首先呢，因为它比较大块，所以待会我们会把它切点掉。然后在切它之前呢，我们先量一下那个距离。好，今天我做的猪肉卷大概这么大就可以，那我就把它切一些掉。切下的部分呢，都可以做其他的料理，千万不要浪费咯。好。摊开来，重点来咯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一点芥末籽酱，我们把芥末籽酱挖出来，然后均匀的涂在肉上面，薄薄的就好，不要太多。涂上去之后呢，接着我们准备黑胡椒，均匀加上去，还有意式香料。若是你家里也有新鲜的香料，你可以用剁碎的新鲜香料加上去，味道也会比较有层次。然后我们加上少许的洋葱 ，Bruschetta 猪肉卷会比较有复杂的香气。当然了，最后一定要加上一点盐巴。好，我们就把它卷起来。好，卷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来拿绳子来绑它。绑这绳子呢，记得哦，买回来的绳子记得要先泡热水，把它稍微泡一下，让里面那个辣啦或油的味道把它跑掉。绑这绳子的技巧就是先在绳子的第一端把它绑一个死结，勒紧。因为呢，烤的时候猪肉的油跟水分会因为烤的过程而跑出来，所以你一定要绑很紧，它才能够不会松开。好，我们打一个活结，接着呢，把它穿过去，把它理好，一节一节的绑，记得要拉紧哦。因为你不拉紧的话，待会它烤的时候就会炸开来哦。这个就是一个绑绳子的料理。绑好之后呢，每一道都要把它拉紧。最后一圈呢，除了勒紧之外呢，我们把它剪断，把它打个死结。待会呢，就把它稍微煎一下，进烤箱烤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我们开炉这锅，然后加上少许的橄榄油。等锅热之后，我们就把这个猪肉直接放下去。把油比较多的地方稍微煎一下，把它表面都煎香之后，我们就直接进烤箱。煎的这个过程呢，是为了让 Bruschetta 这个肉卷它表面的梅纳反应比较完整，香气比较多，会比较脆。当然，在煎的过程，上面那一层油也会被煎出来，所以味道也会比较有层次。等到呢这一面呢煎到赤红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夹起来上到我们的烤盘，然后把它进烤箱烤就可以了。当我们 Bruschetta 放去烤箱烤之后，我们就来准备我们的备料。记得刚才煎过猪肉卷的锅子先不要洗，我们把我们的节瓜滚刀切，节瓜一直滚一直滚一直滚，然后一样开火，利用刚才的油，然后把它丢下去炒。在炒的时候呢，一样加入我们的香料，还有黑胡椒，少许的盐巴，用刚才的热油跟猪油炒它，会让它造成比较复杂的香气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比较厚的食材稍微炒到一个样子之后，节瓜做成滚刀切的重点就是希望它脆的部分跟软的部分同时拥有，所以我们用滚刀切。接着我们把切好的甜椒丝，有黄色的、红色的、紫色的都丢进去，快速的拌炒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我们再准备另外一锅热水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做的是 couscous。couscous 这道料理呢，大家都叫它北非小米哈，其实这个就是杜兰小麦加水，一颗一颗之后把它风干的。把水煮熟之后，就把火关掉，直接把我们的 couscous 倒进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couscous 它会吸收里面的水分，会自己膨胀，然后就可以使用了。煮都不用煮哦，记得一煮它就会化开咯，所以只要让它泡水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烤好之后，我们的 Bruschetta 意式猪肉卷就 OK 咯。接着呢，我们拿刀子把刚才我们绑的绳子把它割断，哇，超级香！这个绑的时候是一种乐趣，解开的时候也是一种乐趣。焦焦的脆皮是这一道料理最主要的重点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拿刀子把它切下来。各位听到这个声音，唰唰唰的。接下来我们来摆盘，来，我们取一点生菜，把它放旁边。接着我们刚才有做一点蔬菜，炒蔬菜，我们把它放上去。还有记不记得刚才我们有做一个叫做 couscous，
couscous 呢，它泡水之后自己发起来就会长这样。哦，不管是吃冷的、吃热的都是可行的。我们就把它垫底，当成这个的主食。接着我们就把我们的猪肉卷放上去，加上烤盘里面的烤汁，我们把它稍微搅拌一下，拿一点点把它淋上去。这道料理这样就完成啦。Buon appetito！